扯到什么什么什么黑或者是什么，我觉得这个扯太远了啊，这个我也不认为这个是一个面对疫情的一个态度。明明是韩国瑜对疫情了解不够透彻，却变成媒体抹黑。行政院副院长陈其迈还原现场，的确，韩国瑜当天确实问他疫情为何爆发。重点还是韩市长在请教说，高雄市尤其是在这个疫情爆发地区，为什么会有那么大的一个群聚感染？实际还原到6月19号这一天，陈其迈特地回高雄视察登革热疫区，却碰上了问题市长。我有个问题，为什么都来？好，刚往后退，冠心爆发，这个就是有问题。那刚也这里并没闻多了，这里环境复杂，这大中交流道堵塞哦。韩国瑜捂着嘴凑到陈其迈耳边提问，市场人声鼎沸，收音状况不理想，但画面会说话。韩国瑜几乎是每走到一个地方就问一个问题。现在都是黑屏，我们家的那个看屏这边变成上面要消毒的，是吧？好聪明，好聪明的办法。OK， 好聪明。这是今年什么时候研究用这种方法？这个有录音吗？疾管署高屏管制中心在高雄用来防治登革热的鸡玉饼，韩市长照样问。走进巷弄，再抛空屋积水问题。房子来电都不能断，我们就压力都很大。来，再往后，一间间把它打开。谢谢哦，拍完起来，来。不能断的。谢谢。你好，阿 Q 嘞。在你四川哦，行政经验比较丰富。对。哎，俄罗斯要发来。有，现在每一天下午4点半，秘书长这两天身体不舒服，李四川副市长就亲自来抓这个工作。好像我们市政会议一开始就一定是疫情先做报告，那防疫的会议几乎我都会亲自主持。光是一个市场行程，韩国瑜3度提问，对市政的熟悉度不言自明。三立新闻综合报道。